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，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大波涅盘经卷第36，北梁天竺三藏谭无谶奉诏译，迦舍菩萨品第12-4。善男子，智不具足，凡有五事，世人知以求尽善友。如是善友，当观世人贪欲、嗔恚、愚痴、思觉，何者偏多？若知世人贪欲多者，即应未说不净观法；嗔恚多者，未说慈悲；思觉多者，教令数息；着我多者，当为分析18戒等。世人闻以至心受持，心受持以如法修行，如法行以次第获得四念处，观身受心法，得是观以次第复观12因缘，如是观以次得暖法。迦舍菩萨白佛言：世尊，一切众生悉有暖法，何以故？如佛所说，三法合合，名为众生。一受，二暖，三食。若从是意，一切众生应先有暖，云何如来说言暖法因善有生？佛言：善男子，如汝所问有暖法者，一切众生至依阐提皆悉有之。如我今者所说暖法，要因方便，然后乃得，本无今有。以是义故，非诸众生一切先有。是故汝今不应难言一切众生皆有暖法。善男子，如是暖法是色界法，非欲界有。若言一切众生有者，欲界众生亦皆应有。欲界无故，当知一切不必都有。善男子，色界虽有，非一切有。何以故？我弟子有，外道则无。以是义故，一切众生不必都有。善男子，一切外道为观六行，我诸弟子具足16，是16行一切众生不必都有。迦舍菩萨白佛言：世尊，所言暖法云何名暖？为自性故暖，为他故暖。佛言：善男子，如是暖法自性是暖，非他故暖。迦舍菩萨言：世尊，如来先说马师满素无有暖法，何以故？
于三宝所无信心故，是故无暖。当知信心即是暖法。善男子，信非暖法，何以故？因于信心获得暖故。善男子，夫暖法者即是智慧，何以故？观四谛故。是故名之为十六恒，恒即是智。善男子，如汝所问，何因缘故名为暖者？善男子，夫暖法者，即是八圣道之火象，故名为暖。善男子，譬如钻火，先有暖气，次有火生，后则烟出。是无漏道亦复如是，暖者即是十六恒也，火者即是须陀洹果，烟者即是修道断绝。迦舍菩萨复白佛言：世尊，如是暖法，亦是有法，亦是有为。是法报得色界五音，是故名有。是因缘故，复名有为。若是有为，于何能为无漏道相？佛言：善男子，如是如是，如汝所说。善男子，如是暖法虽是有为有法，还能破坏有为有法，是故能为无漏道相。善男子，如人乘马，亦爱亦恻，暖心一耳，爱故受生，厌故观行，是故虽复有法有为，而能于彼正道坐相。得暖法人七十三种，欲界十种，是人具足一切烦恼，从断一分至于九分。如欲界初禅乃至无所有处，亦复如是，是名七十三种。如是等人得暖法已，则不复能断于善根，作五逆罪，犯四重禁。是人二种：一、欲善有；二、欲恶有。欲恶有者，暂出还没；欲善有者，遍观四方。观四方者，即是顶法。是法虽复性是五音，一缘四谛，是故得名遍观四方。得顶法已，次得人法。是人一耳，性亦五音，一缘四谛。是人次得是第一法。是法虽复性是五音，一缘四谛。是人次第得苦法忍，忍性是慧，源于一谛。如是人法缘一谛已，乃至见断烦恼，得须陀洹果，是名第四遍观四方。四方者，即是四谛。迦舍菩萨白佛言：世尊，如佛先说须陀洹人所断烦恼，犹如纵广四十里水，
其余在者如一毛滴。此中云何说断三节名须陀环？一者我见，二者非因见因，三者遗忘。世尊，何因缘故名须陀环遍观四方？复何因缘名须陀环？复何因缘说须陀环寓意确于？佛言：善男子，须陀环人虽复能断无量烦恼，此三众故亦摄一切须陀环人所断结故。善男子，譬如大王出游巡时，虽有四兵，世人但言王来王去，何以故？世间众故，使三烦恼亦复如是。何因缘故名之为众？一切众生常所起故，危难时故，是故名众。如是三劫难可断故，能为一切烦恼因故，是三对治之怨敌故，为戒定慧。善男子，有诸众生闻须陀环能断如是无量烦恼，则生退心，便作誓言：众生云何能断如是无量烦恼？是故如来方便说三。如汝所问，何因缘故须陀环人欲观四方？善男子，须陀环人观于四地，获得四事：一者住坚固道，二者能秉观察，三者能如实见，四者能坏大愿。坚固道者，是须陀环所有五根无能动者，是故名为住坚固道。能变观者，悉能呵责内外烦恼。如实见者，即是忍智。坏大愿者，为四颠倒。如汝所问，何因缘故名须陀环者？善男子，须名无漏，陀环名修习，修习无漏，故名须陀环。善男子，复有须者名流，流有二种，一者顺流，二者逆流。以逆流故名须陀环。迦舍菩萨言：世尊，若从是意，何因缘故斯陀含人、阿那含人、阿罗汉人不得名为须陀环耶？善男子，从须陀环乃至诸佛亦得名为须陀环。若斯陀含乃至诸佛无须陀环，云何得名斯陀含乃至佛？一切众生名有二种，一者旧，二者客。凡夫之时有是名字，既得道义，更为立名，名须陀环。以先得故名须陀环，以后得故名斯陀含。世人亦名须陀环，亦名斯陀含，乃至佛亦复如是。善男子，流有二种，一者解脱，二者涅槃。一切圣人皆有是二，亦可得名须陀环。
一名斯陀含乃至佛亦复如是。善男子，须陀洹者一名菩萨，何以故？菩萨者即是尽智及无生智。须陀洹人亦复求所如是二智，是故当知须陀洹人得名菩萨。须陀洹人亦得名觉，何以故？正觉见道，断烦恼故；正觉因果故；正觉共道及不共道故。斯陀含乃至阿罗汉亦复如是。善男子，使须陀洹凡有二种，一者立根，二者顿根。顿根之人，人天七反，是顿根人复有五种，或有六五四三二种。立根之人，现在获得须陀洹国至阿罗汉国。善男子，如汝所问，何因缘故须陀洹人以欲确于？善男子，确于有四事：一者骨细故轻；二者有赤故轻；三者要见光明；四者闲物坚持。须陀洹人亦有四事：言骨细者欲烦恼微，言有赤者欲奢摩托毗婆舍那，要见光明欲于见道，闲物坚持欲闻如来说无常苦无我不净坚持不舍。犹如魔王化作佛像，首罗长者见以心惊，魔见长者其心动矣，给予长者。我先所说似真谛者，是说不真。今当为汝更说五谛、六音、十三入、十九界。长者闻已，寻观法相，都无此理，是故坚持其心不动。迦舍菩萨白佛言：世尊，是须陀洹先得道故，名须陀洹；以出果故，名须陀洹。若先得道，名须陀洹者，得苦法忍食，何故不得名须陀洹？乃名为相。若以出果名须陀洹，外道之人先断烦恼，至无所有处，修无漏道，得阿那含果，何故不名为须陀洹？善男子，以出果故名须陀洹。如汝所问，外道之人先断烦恼，至无所有处，修无漏道，得阿那含，何故不名须陀洹者？善男子，以出果故名须陀洹。世人耳识具足八智及十六恒。迦舍言：世尊，得阿那含亦复如是，亦得八智，具十六恒，何故不得名须陀洹？善男子，有漏十六恒有二种，一者共，二者不共。无漏十六恒亦有二种，一者相果，二者德果。八智亦二，一者相果，二者德果。须陀洹人舍共十六恒，得不共十六恒。
舍相果八智，得德果八智。阿那含人则不如是，是故出果名须陀洹。善男子，须陀洹人源于四地，阿那含人为源一地，是故出果名须陀洹。以是因缘欲以确于遍观以行，行者即是斯陀含人，细心修道，未断贪欲嗔痴骄慢，如彼确于遍观方已，未识故行，行以复住，欲阿那含得时以住。是阿那含凡有二种，一者现在得阿那含，进修即得阿罗汉果；二者贪着色界无色界中寂静三昧，世人不受欲界身故，名阿那含。是阿那含复有五种，一者中波涅盘，二者受身波涅盘，三者行波涅盘，四者无形波涅盘，五者上流波涅盘。复有六种，五种如上，加现在波涅盘，复有七种，六种如上，加无色界波涅盘，行波涅盘复有二种，或受二身，或受四身。若受二身，是名立根；若受四身，是名顿根。复有二种：一者精进无自在定，二者懈怠有自在定。复有二种：一者具精进定，二者不惧是二。善男子，欲色众生有二种业，一者作业，二者受生业。中涅盘者唯有作业，无受生业，是故于中而波涅盘。舍欲界身未至色界，以立根故于中涅盘。是中涅盘阿那含人有四种心：一者非学非无学，二者学，三者无学，四者非学非无学。入于涅盘，云何复名中波涅盘？善男子，是阿那含四种心中二是涅盘，二非涅盘，是故名为中波涅盘。受身涅盘复有二种：一者作业，二者生业。世人舍欲界身，受色界身，精勤修道，尽其寿命，入于涅盘。迦舍菩萨言：世尊，若言尽命入涅盘者，云何而言受身涅盘？佛言：善男子，世人受身，然后乃断三界烦恼，是故名为受身涅盘。善男子，行波涅盘者常修行道，有为三昧力故，能断烦恼，入于涅盘，是名行波涅盘。无行波涅盘者，世人定知当得涅盘，是故懈怠，亦以有为三昧力故，受尽则得入于涅盘，是名无行波涅盘。上流波涅盘者，若有人得第四禅矣，世人生于初禅爱心，已是因缘退生初禅，
是有二流，一烦恼流，二者道流。以道流故，世人受尽生二禅爱，以爱因缘生于二禅，至第四禅亦复如是。是四禅中复有二种，一者入无色界，二者入五境居。如是二人，一要三昧，二要智慧。要智慧者入五境居，要三昧者入无色界。如是二人，一者修第四禅，有五阶刹，二者不修。云何为五？下中上，上中上上。修上上者，除五小天；修上中者，除善见天；修上品者，除善可见天；修中品者，除无热天；修下品者，除少广天。如是二人，一要论义，二要寂静。要寂静者入无色界，要论义者除五境居。复有二种，一者修熏禅，二者不修熏禅。修熏禅者入五境居，不修熏禅者生无色界，尽其寿命而波涅盘，是名上流波涅盘。若欲入于无色界者，则不能修四禅五刹；若修五刹，则能呵责无色界定。迦舍菩萨白佛言：世尊，中涅盘者，则是立根。若立根者，何不现在入涅盘也？何故欲界有中涅盘，色界则无？佛言：善男子，世人现在四大雷烈不能修道，虽有比丘四大康健，无有房舍、饮食、衣服、卧具、医药，众缘不具，是故不得现在涅盘。善男子，我昔衣食在舍卫国阿那宾底精舍，有一比丘来至我所，作如是言：世尊，我常修道而不能得须陀洹果至阿罗汉果，我时即告阿难言：汝今当为如是比丘具诸所需。尔时阿难将是比丘至耆陀林，于好房舍。是时比丘与阿难言：大德，唯愿为我庄严房舍，净洁修治，七宝严厉，玄增方盖。阿难言：世间贫者乃名沙门，我当云何能办世事？是比丘言：大德，若能为我作者，善哉善哉；若不能者，我当还往至世尊所。尔时阿难即往佛所，作如是言：世尊，向者比丘从我求所种种庄严七宝方盖，不审世事，当云何也？我于尔时复告阿难：汝今还去，随比丘意，所需之物为伴具之。尔时阿难即还房中，为是比丘事事具足。比丘得以细念修道，不久即得须陀洹果至阿罗汉果。善男子，无量众生应入涅盘，以所乏故，防乱其心，
是故不得。善男子，富有众生多喜教化，其心聪悟，不能得定，是故不得现在涅槃。善男子，如汝所问，何因缘故舍欲界身有终涅槃，色界无者？善男子，世人关于欲界烦恼因缘有二，一者内，二者外，而色界中无外因缘，欲界复有二种爱心，一者欲爱，二者色爱。观是二爱至心呵责，即呵责以得入涅槃。是欲界中能得呵责诸粗烦恼，所谓悭贪嗔妒无惭无愧，已是因缘能得涅槃。又欲界道其性永见，何以故？得四果故。是故欲界有终涅槃，色界终无。善男子，终涅槃者凡有三种，为上中下。上者，舍身未离欲界便得涅槃；中者，始离欲界未至色界便得涅槃；下者，离欲界已至色界边乃得涅槃。欲以确于得时已住。世人一耳，云何名住？处在色界及无色界得受身故，是故名住。不受欲界人天地狱畜生恶鬼，是故名住。以断无量诸烦恼劫余少在故，是故名住。复合因缘名之为住，终不造作共凡夫事，是故名住。自无所谓不令他位，是故名住。远离二爱悭贪嗔恚，是故名住。善男子，到彼岸者遇阿罗汉辟支佛菩萨佛，犹如神龟水陆俱行，何因缘故欲之以归？善藏五根故。是阿罗汉乃至诸佛亦复如是，善复五根，是故欲归。言水陆者，水域世间，陆域出世，是诸圣等亦复如是，能观一切恶烦恼故，道于彼岸。是故欲以水陆俱行。善男子，如恒河中七种众生，虽有归于之名，不离于水，如是微妙大涅槃中，从一阐提上至诸佛，虽有一名，然亦不离于佛性水。善男子，是七众生若善法若不善法，若方便道若解脱道，若次第道，若因若果，悉是佛性，是名如来随自意于。迦舍菩萨言：世尊，若有因则有果，若无因则无果，涅槃名果，常故无因。若无因者，云何名果？而是涅槃亦名沙门，名沙门果，云何沙门？云何沙门果？善男子，一切世间有七种果：一者方便果，二者报恩果，
三者，亲近果；四者，余藏果；五者，平等果；六者，果报果；七者，远离果。方便果者，如世间人秋多收谷，咸香味言得方便果。方便果者，名夜行果。如是果者，有二种因：一者近因，二者远因。近因者所谓种子，远因者为水分、人工，是名方便果。报恩果者，如世间人供养父母，父母闲言：“我今已得恩养之果。”子能报恩，名之为果。如是果者，因亦二种：一者近因，二者远因。近者即是父母过去纯善之业；远者即是所生孝子，是名报恩果。亲近果者，譬如有人亲近善友，获得须陀洹果至阿罗汉果，世人畅言：“我今已得亲近果报。”如是果者，因有二种：一者近因，二者远因。近者信心，远者善友，是名亲近果。余藏果者，如因不杀，得第三身，延年益寿，是名余藏果。如是果者，有二种因：一者近因，二者远因。近者即是身口意境，远者即是延年益寿，是名余藏果。平等果者，为世界器。如是果者，亦有二种因：一者近因，二者远因。近因者，所谓众生修十善业；远因者，所谓三灾，是名平等果。果报果者，如人获得清净身矣，修身口意清净三业，世人便说：“我得报果。”如是果者，因有二种：一者近因，二者远因。近因者，所谓现在身口意境；远因者，所谓过去身口意境，是名果报果。远离果者，即是涅槃，离诸烦恼，一切善业。是涅槃因复有二种：一者近因，二者远因。近者即是三解脱门，远者即无量世所修善法。善男子，如世间法，或说声音，或说了音，出世之法亦复如是，一说声音，一说了音。善男子，三解脱门三十七品能为一切烦恼作不生声音，亦为涅槃而作了音。善男子，远离烦恼则得了了见于涅槃，是故涅槃唯有了音，无有声音。善男子，如汝所问，云何沙门？云何沙门果者？善男子，沙门那者，即八正道。沙门果者，从道毕竟永断一切贪嗔痴等，是名沙门。沙门果。迦舍菩萨言：“世尊，何因缘故八正道者名沙门那？”善男子，
誓言沙门，明知为法，那者明道。如是道者，断一切法，断一切道。以是义故，名八正道为沙门那。从是道中获得果故，名沙门果。善男子，有沙门那者，如世间人有要敬者，亦名沙门。如是道者，亦复如是，能令行者离身口意恶邪命等得要寂静，是故名之为沙门那。善男子，如是下人能作上人，是名沙门。如是道者，亦复如是，能令下人作上人故，是故得名为沙门那。善男子，阿罗汉人修是道者，得沙门果，是故得名道于彼岸。阿罗汉果者，即是无学五分法身戒定慧解脱解脱之境，因是五分得到彼岸，是故名为道于彼岸。道彼岸故而自说言，我生已尽，梵行已立，所作已办，更不受后有。善男子，是阿罗汉永断二世生因缘故，是故自说我生已尽，亦断三界五阴身故，是故复言我生已尽，所修梵行以毕竟故，是故畅言梵行已立。又舍学道一名已立，如本所求今日已得，是故畅言所作已办。修道得果一言已办，获得尽智无生智故，畅言我已尽诸有劫，以是义故，名阿罗汉得到彼岸。如阿罗汉辟支佛亦复如是，菩萨及佛具足成就六波罗蜜，名到彼岸。是佛菩萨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已，名为具足六波罗蜜。何以故？得六波罗蜜果故。以得果故，名为具足。善男子，使七众生不修身，不修戒，不修心，不修慧，不能修习如是四事，则能造作忤逆重罪，能断善根，犯四重禁，谤佛法僧，是故得名为常沉默。善男子，是七人中有能亲近善知识者，至心听受如来正法，内善思维，如法耳住，精勤修习，身戒心慧，是故得名度生死河，道于彼岸。若有说言依产提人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者，是名染浊；若言不得，是名虚妄。善男子，是七种人，或有一人聚七，或有七人各一。善男子，若人有心口一想一说，言依产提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者，当知是人谤佛法僧。若人心口一想一说，言依产提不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是人亦名谤佛法僧。
善男子，若有说言八圣道分凡夫所得，世人一名谤佛法僧。若有说言八圣道分非凡夫得，世人一名谤佛法僧。善男子，若有说言一切众生定有佛性定无佛性，世人一名谤佛法僧。善男子，是故我于契经中说，有二种人谤佛法僧，一者不信，嗔恚心故；二者虽信，不解义故。善男子，若人信心，无有智慧，世人则能增长无明；若有智慧，无有信心，世人则能增长邪见。善男子，不信之人嗔恚心故，说言无有佛法僧宝；信者无慧，颠倒解义，令闻法者谤佛法僧。善男子，是故我说，不信之人嗔恚心故，有信之人无智慧故，世人能谤佛法僧宝。善男子，若有说言依产提等未生善法，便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世人一名谤佛法僧。若复有言依产提人舍依产提，于一身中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世人一名谤佛法僧。若复说言依产提人能生善根，生善根以相续不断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故言依产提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当知是人不谤三宝。善男子，若有人言一切众生定有佛性，常乐我净，不作不生，烦恼因缘故不可见，当知是人谤佛法僧。若有说言一切众生都无佛性，犹如兔角从方便生，本无今有，已有还无，当知是人谤佛法僧。若有说言众生佛性非有如虚空，非无如兔角，何以故？虚空常故，兔角无故，是故得言亦有亦无。有故破兔角，无故破虚空，如是说者不谤三宝。善男子，夫佛性者，不明一法，不明十法，不明百法，不明千法，不明万法，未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时，一切善不善无记，尽明佛性。如来或时因中说果，果中说因，是名如来随自意语，随自意语故名为如来，随自意语故名阿罗呵，随自意语故名三藐三佛陀。迦舍菩萨言：世尊，如佛所说，众生佛性犹如虚空，云何名为如虚空也？善男子，虚空之性非过去，非未来，非现在，佛性亦耳。善男子，虚空非过去，何以故？无现在故。法若现在，可说过去；已无现在，故无过去。
亦无现在，何以故？无未来故。法若未来，可说现在，已无未来，故无现在。亦无未来，何以故？无现在，过去故。若有现在、过去，则有未来，已无过去、现在、故，则无未来。以是义故，虚空之性非三世摄。善男子，以虚空无故，无有三世，不以有故，无三世也。如虚空花，非是有故，无有三世，虚空一耳，非是有故，无有三世。善男子，无物者即是虚空佛性一耳。善男子，虚空无故，非三世摄，佛性常故，非三世摄。善男子，如来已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所有佛性，一切佛法，常无变异。以是义故，无有三世，犹如虚空。善男子，虚空无故，非内非外，佛性常故，非内非外，故说佛性犹如虚空。善男子，如世间中无挂碍处，名为虚空。如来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已，于一切佛法无有挂碍，故言佛性犹如虚空。已是因缘，我说佛性犹如虚空。迦舍菩萨白佛言：世尊，如来佛性涅盘非三世摄，而名为有；虚空亦非三世所摄，何故不得名为有也？佛言：善男子，为非涅盘，名为涅盘；为非如来，名为如来；为非佛性，名为佛性。云何名为非涅盘也？所谓一切烦恼有为之法，未破如是有为烦恼，是名涅盘。非如来者，为依阐提智辟支佛，未破如是依阐提等智辟支佛，是名如来。非佛性者，所谓一切墙壁瓦石无情之物，离如是等无情之物，是名佛性。善男子，一切世间无非虚空，对于虚空。迦舍菩萨白佛言：世尊，世间亦无非四大对，而犹得名四大是有。虚空无对，何故不得名之为有？佛言：善男子，若言涅盘非三世摄，虚空亦耳者，是亦不然。何以故？涅盘是有，可见可证，是色足迹章句，是有是相是缘是归依处，寂静光明安隐彼岸，是故得名非三世摄。虚空之性无如是法，是故名无。若有离于如是等法，更有法者，应三世摄。虚空若同是有法者，不得非是三世所摄。
善男子，如世人说虚空名为无色无对，不可睹见。若无色无对不可见者，即心属法。虚空若同心属法者，不得不是三世所摄。若三世摄，即是四因。是故离四因已，无有虚空。复次，善男子，诸外道言夫虚空者，即是光明。若是光明，即是色法。虚空若尔是色法者，即是无常。是无常故三世所摄，云何外道说非三世？若三世摄，则非虚空，亦可说言虚空是常。善男子，复有人言，虚空者即是住处。若有住处，即是色法，而一切处皆是无常，三世所摄。虚空亦常，非三世摄。若说处者，知无虚空，复有说言虚空者，即是次第。若是次第，即是数法。若是可数，即三世摄。若三世摄，云何言常？善男子，若夫说言夫虚空者，不离三法，一者空，二者实，三者空实。若言空是，当知虚空是无常法，何以故？实处无故。若言实是，当知虚空亦是无常，何以故？空处无故。若空实是，当知虚空亦是无常，何以故？二处无故。是故虚空明知为无。善男子，如说虚空是可作法，如说去数去摄而作虚空，平作虚空，覆于虚空，上于虚空，化虚空色如大海水，是故虚空是可作法。一切作法皆是无常，犹如瓦瓶。虚空若尔，应是无常。善男子，世间人说一切法中无挂碍处名虚空者，是无碍处于一切法，为具足有，为分有也。若具足有，当知于处则无虚空；若分有者，则是彼此可数之法。若是可数，当知无常。善男子，若有人说虚空无碍，与有并合，又复说言虚空载物如气中果，二句不然。何以故？若言并合，则有三种：一、异业共合，如飞鸟集数；二、共业合，如两阳相处；三、以合共合，如二双指合在一处。若言异业共合，一则有二：一是物业，二虚空业。若空业合物，空则无常；若物业合空，物则不变。如其不变，是亦无常。若言虚空是常，其性不动，与动物合者，是亦不然。何以故？虚空若常，物亦应常；物若无常，空亦无常。若言虚空亦常无常，
无有是处。若共业合，是亦不然，何以故？虚空明变，若与业合，业亦应变。若是变者，应一切变；若一切变，应一切合。不应说有合与不合。若言以合共合，如二双指合，是亦不然，何以故？先无有合，后方合故？先无后有，是无常法。是故不得说言虚空以合共合，如世间法先无后有，事物无常。虚空若尔，亦应无常。若言虚空在物，如气中果，是亦不然，何以故？如是虚空先无气时，在何处住？若有住处，虚空则多，如其多者，云何言常言一言变？若使虚空离空有住，有物亦应离虚空住。是故当知无有虚空。善男子，若有说言止住之处名为虚空，当知虚空是无常法，何以故？只有四方，若有四方，当知虚空亦有四方，一切常法都无方所，已有方故，虚空无常。若是无常，不离五因，要离五因，是无所有。善男子，有法若从因缘住者，当知是法名为无常。善男子，譬如一切众生树木因地而住，地无常故，因地之物次第无常。善男子，如地因水，水无常故，地亦无常。如水因风，风无常故，水亦无常。风依虚空，空无常故，风亦无常。若无常者，云何说言虚空是常？便一切处，虚空无故，非是过去、未来、现在。亦如兔脚是无物故，非是过去、未来、现在。是故我说佛性常故，非三世摄。虚空无故，非三世摄。善男子，我终不与世间共证，何以故？智者说有，我亦说有；智者说无，我亦说无。迦舍菩萨言：世尊，菩萨摩诃萨具足即法，不于是正，不为是法之所沾污。佛言：善男子，菩萨摩诃萨具足十法，不于是正，不为是法之所沾污。何等为十？一者信心，二者有戒，三者亲近善友，四者内善思维，五者具足精进，六者具足正念，七者具足智慧，八者具足正语，九者要于正法，十者怜悯众生。善男子，菩萨具足如是十法，不于是正，不为是法之所沾污，如优波罗花。迦舍菩萨白佛言：世尊，如佛所说，是指说有，我亦说有；是指说无，我亦说无。何等名为是指有无？佛言：善男子，
是至若说色是无常、苦、空、无我，乃至实亦如是。善男子，是名世间智者说有，我亦说有。善男子，世间智者说色无有，常乐我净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善男子，是名世间智者说无，我亦说无。迦舍菩萨白佛言：世尊，世间智者及佛菩萨一切圣人，若诸圣人色是无常、苦、空、无我，云何如来说佛色身长恒无边？世间智者所说无法，云何如来说言是有？如来世尊作如是说，云何复言不与是证？不为是法之所沾污。如来已离三种颠倒，所谓想倒、心倒、见倒，应说佛色实是无常，今乃说常，云何得名远离颠倒，不于是正？佛言：善男子，凡夫之色从烦恼生，是故智说色是无常、苦、空、无我。如来色者远离烦恼，是故说是长恒无变。大波涅盘经卷第36。